朋友们，今天我们来维修这个手电钻。这手电钻的话是不通电，你看按这个没有反应，按这里也没有反应。这个很小的，你看到没有？巴掌这么大。这种电钻很少见的，这种应该比另外一种耐用一点吧。看起来这个手感啊很沉，沉甸甸的。现在我们把它拆开，看看里面到底是什么情况。像这种的话，这个是充电口这个地方。像这种的话，一般都是电池损坏。我们拆开里面是什么样的，我也没见过，下面我来拆开，看一下里面长什么样的。这个手电钻我已经拆开了，它里面就是这个样子，很简单的。这个地方是充电的，它的保护板在这里面，这个是带有保护板的。然后呢，这里面这一节18650电池，它的容量是1300毫安时的，这个电池容量少了一点点。等一下我们更换一节2000毫安时的给它。这个是它的，这个是马达。应该这个是变速箱，这个它带高速和低速的，这个转换的，应该就是这个电池损坏了。现在我们更换一个电池给它吧，看能不能修好。这个新的电池啊，我已经更换上去了，换了2000毫安时的这个18650电池。这两边的话焊上去很简单的，用点焊机把它点上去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它装回去，看一下能不能正常使用。这个壳子已经装上去了，我们来试一下。用是可以用了，但是不是很够力这种。我以为这个是高低速的，结果它是个灯来的，看到这，那按上去灯亮，按下来灯灭。这个是磁铁，这个小手电钻好像网上要卖100多块钱的这种，感觉没有什么科技含量，就一个电池，只是方便携带而已，能用多久也不知道，没测试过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